我今天要来拍地图，但是感觉都满。电脑到了。保存、保护。Measures were introduced to conserve force in the screw. 螺丝固定身体 symmetrically. There's pain in the struggle, and there's beauty in the pain. So if love is a struggle, I guess there's beauty in everything. There's peace. So if everything means nothing these days, baby, then let it rain on me. Let it rain on me. Just let it rain. 嗨大家，因为明天好像会变冷，所以我就去拿了那个薄的帽 T 出来穿。我刚才洗澡前呢，请我妈帮我打薄了一下头发，跟稍微修一下头发，看起来比较少嘛，哇，真的太多了，所以稍微修了一下。我现在呢要来做一件事，我要来换我 iPad 的膜。出去玩之前呢，这边就已经有被我刻到一点了，我不知道你看到还看不到。结果后来去玩的时候，把 iPad 放在行李箱里面，放在最下面，就它这边就直接裂一横下来。所以我想要把这个撕掉，然后换。从我玩回来到现在已经过了2个月了，我都一直懒得换，因为它真的超难贴的。你们知道为什么会很难贴吗？因为它就是你可能这边的屑屑擦完了，结果它另外一边又有屑屑，就会整个超级烦的。我真的贴超久了，现在开始来贴了。This is love if I'm making you breakfast. This is love if I feel myself coming down. You're not around. This is love. 大家，我贴完了，我应该贴了10几分钟，还不错哎。我刚直接把它关机了，因为它就是闪很烦，看起来应该还可以吧。看那个屑屑真的是超烦的，我一贴完又有屑屑，下次要小心一点，不要再把它压破。因为说真的 ，iPad 的膜不太可能会裂，因为不像手机有可能会就是摔啊之类的。贴完，开心。嗨，大家早安。我今天要来拍读书方法，其实本来应该先拍读书规划，但我发现我读书规划的脚本有点需要修改的地方，所以我后来想说，那我今天就先拍读书方法，希望我可以在1个小时内拍完，因为我很容易一直重新讲，然后就要花很多时间，现在大概快9点，希望我可以在10点拍完。嗨，大家好，欢迎频道，我是 Chloe。上集在跟大家讲如何做时间规划，今天。嗨，大家，我已经拍完了，太开心了！因为我其实还是偶尔讲话还是会有点咳嗽，就是偶尔还是会咳嗽。然后我刚才拍影片的时候，就是拍到最后才开始咳，所以就是幸好没有一直咳，不然我真的觉得我今天这支影片应该会拍得很不顺利。上礼拜的状况比这礼拜真的差蛮多的，所以我上礼拜就没有拍。Detour. 绕道、绕行的路。The world's population is getting older and growing at a slower pace, but is still expected to increase from 7.7 billion to 9. 我点的是油饭、鱼丸汤，我妈的是馄饨跟双酱，又点了一个小黄瓜，这个很好吃哦。好，来跟我妈逛 Net， 这颜色很好看呢，而且它的材质还不错，就是在 Net 里面算是好的。灰色也超好看的，怎么办？但是2件都买，要陷入抉择。嗨，大家，现在是12点48，就有点晚了。因为刚才 Apple 通知我的电脑到了，因为我换了新电脑，之前那台的容量不够，我就换了。回来我应该会拍一个简单的开箱，就是那种沉浸式短片的那种开箱。我去拿之前，我要先去 ATT For Fun 里面逛一下里面的衣服店之类的。出门。好，来 GU 试穿。这个裤子是
真的得大。要买吗？我是想去买那个 Uniqlo 的那个长裤。嗨，大家，我已经取到货了，我要回家了，怎么办？回家开货，回家开箱啊！嗨，大家，我已经到家洗好澡了，然后这边长了一个大痘痘，因为我就是这阵子超级喜欢吃甜食，超级喜欢吃饼干，就导致我脸颊跟鼻子一直长一些粉刺跟痘痘，所以我这阵子在克制自己不要吃甜食。我刚刚不是去拿电脑吗？我现在来拍开箱，我把我的那个桌面上都清空，拿脚架，因为我想拍那种就是沉浸式开箱。然后跟大家说一下，我是买 MacBook Air。M2 版本，我有加容量512G。其实我前一台电脑还非常的新，就是我去年才刚买而已。重点就是因为我那时候为了要省钱，我就没有加大容量，结果后来发现真的是太不方便了，剪影片啊，或者是要一些其他的程式要载，我都觉得太不方便了。就是我要一直删东西，导致我用起来就很麻烦。所以我就想说，刚好最近出了 M2 版本的，我就买了。我这次是买银色的，我上次那台是太空灰的。其实我本来想要买那个午夜蓝，但我上周有去看过实体之后，我就发现它真的是指纹收集器，它整台就整个都是指纹，只要摸过就是指纹会在上面。对，所以我觉得太麻烦了。最后还是想说买最保守的颜色，银色。来拍，嗨大家，我拍完了，给你们看一下新电脑。好漂亮哦，真的，我觉得它这样做比较好看，就是比。它叫我设定，我来设定一下，然后可以看一下他们附的东西，就是线嘛。它这次的线是那种编织，说是编织吗？就是那种布的材质的，就是他们就是什么样颜色的笔电就会附什么颜色的线，但因为我是银色，所以它看起来是像白色。我本来有要就是加600块换60瓦的，但我后来想说，我也不太需要快充，所以就没有加，我就还是用它这个30瓦，30瓦就很够用了。我也刚才设定了，因为我要剪影片。Actually, it was exhausting. The instruction was simple enough, but I was missing something really important. And I can't find a way to just ignore it. And I can't really take it anymore. Cause I can't stop you from running around through my mind. 现在是11点22，我待会12点的时候要跟我国中同学兼高中同学见面。我们大概已经4年没有见了，这大学都没有见。然后我们想说，今天就是去其中一位在上班的同学那边，去那边算是探班兼聊天。反正就是已经很久没见了，但我们就是很久没见，但是感情还是很好的那种。就每次可能偶尔讲电话啊，或者是视讯，就还是可以讲很多话。像刚才出门，我刚才太晚才开始打扮，因为我刚才一直在搞我这颗痘痘，你看到吗？我礼拜1的时候这边不是长一颗，然后现在已经有比较好，但还是没办法用遮瑕把它遮住，因为它还是有伤口，所以我后来放弃，直接用那个痘痘贴。我待会要搭公车去，刚好可以直达，出门。上车。我可以帮你申请。对啊。所以我在想说，如果这边给大家看一下我点了什么。我吃的是经典热狗，然后我朋友吃的是起司薯条堡，对，炸鸡、洋葱圈跟可乐，好可爱哦，黄色的，超爱黄色。耶，谢谢。好。好可爱。黄色真的很可爱。其实味道是一样的，只是看好不好熟而已。FIRE stands for Financial Independence, Retire Early. It is a way of life
and a growing movement. 大家，我来徐汇广场，因为我要去无印良品买个东西。我打算要买那个小白鞋跟年历，因为我有点懒得在自己画，每次要自己画就很麻烦，所以我想说直接去用买的就好了。我现在脚上这双是23，感觉有点大，因为白色是23，但是我试穿其他的22.5，我觉得太小，好像有点太刚好，难抉择。我又试穿了黑色，大家觉得黑色比较好看还是白色？虽然你们看这个影片的时候，我可能已经买了，又或者是后来没有买。黑色好啦，算了，先不要买好了，我先买年历就好了。我要陷入抉择，要买白色，还是黑色，还是这种的。我妈选白色啦，但是我就是这两个颜色在挑。我的个性好像比较适合黑色，要用一整年的，得好好挑。大家可以留言你们会买什么颜色。大家早安，今天早上吃麦当劳，超级久没有吃猪肉满福堡加蛋了。今天想说我比较忙一点，就点了来吃。我今天超忙的，我要先看完初夜之后，看英文，写英文功课，把去台中的影片剪完，还要拍学士服，因为我今天要把学士服归还，想说再拍一下照好了。猪肉满福堡加蛋，他们都换纸袋了，我真的很久没吃了。还有薯饼。I don't think like that, she says to me. I can't help but feel the subtleties. So if it all expired. 大家，我刚才去化了一个妆，然后换了我的学士服，等下稍微拍一下，我就要把它寄回去了。已经租1年了哎，超久的，好快哦！去年才拍毕业照而已。结果今年就已经毕业了快半年了，超快的。我现在觉得有点高低，要把它再加小。我本来是要去给那种专业的拍照相馆之类，但是我觉得有时候他们拍的不一定是我想要的，所以我还想说我还是自己拍好了，比较知道自己想要的感觉啦。拍照。